最后的话呢，他要把它列出来，因为第二类的话呢，它这个主要是列印功能哦。那它是希望怎么样把列印范围指定到哪里呢？学生名册，哎，学生名册在哪里？然后范围它跟我们讲说，哦，A6 到 I62 这个叫，所以第一个哦，我们要先把什么刚刚做完的这一个，这个里面的话呢，我们先把 A6。到 I 的那个60多少？它这边要62，OK，也就全部了。所以其实你可以怎么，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Ctrl Shift 按住向右向下，这样就全选了，OK 哈，哎，没有选到61而已，所以再把它往下，所以刚刚按 Shift 好了哈，A6，哦，它的这边就不要选错了，I61。所以它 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然后就选到这个61。所以另外一个方法，按 Shift 键哈，再点选 I62 好了，这样会比较 OK 一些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这个选这个范围要做什么呢？把这个范围名称呢重新命名，叫做学生名称。它怎么命名？特别注意哦，请各位游标哈移到这个 Excel 的左上什么左上角啊那个左那个地方，上面会有个叫名称方块的。一个文字栏，一个栏文字栏位哈，把它点击下去。那请各位在这个地方输入叫做学生名册。也就是说呢，以后哈这个范围呢，我们就叫它学生名。那记得 Enter 啊，Enter 过好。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哦，学生啊这个名册会在选取范围的左上角出现。那我怎么知道这个学生名册的名称有加进来啊？你可以到哪里的公式。里面有一个叫名称管理员，如果名称管理员里面有，而且它的范围是正确的话，那表示没错，就是 IA6 到 I 的62。那如果刚刚你假设做错，比如说你是61哈，你可以再把它改成62，把它打个勾，这样也可以啦。OK，就是如果你范围选错的话，可以从这边做修改。好，关闭一下哈，公式名称管理员。那接下来要做什么呢？他说要列印。那列印的话呢，在哪个地方可以做列印？特别注意哦，请你点击到所谓的版面配置。OK，版面配置里面的话，它要做几件事，我看一下。指定列印范围，哦，学生名册。然后呢，列印标题的范围为第六列，意思说标题列了哈。OK，那怎么做？标题列的这一列。那做法的话，一，选取版面配置；二，点选这个箭头。OK，然后呢，再来做什么呢？点选工作表这个啊，这边的话呢，接下来你会发现工作表啊，里面有两个选项填上就 OK。第一个列印范围，列印范围，因为我们刚刚有定义名称，所以你按 F3，按下 F3 之后啊，这个时候呢，名称的清单就出现了。那因为刚好里面我定义一个叫学生名册，你就把它点两下就可以了。哎，学生名册，接下来的话标题列，标题列有没有？那标题列在第六列，所以哈，其实很简单，你就把它选这边一下，第六列就过来。那最后的话哈，其实确认一下，列印是不是成功？你可以把预览列印一下，这边有没有？那有什么差别？总共2页嘛哈，那你会发现第一页有标题，第二页有没有标题？第二页也有标题。那如果说你刚刚哈，这个也是一样，那个工作表这边的标题列，假如没有加的话。那变成第二列哦，那个标题列就不出现，就跟刚刚我讲的是一样的道理，OK 哦。所以这部分完成之后的话，请各位哦再把这个202做存档动作哈，储存另存新档哈，档案的名称呢，也许一样啊，叫做我这个 EXA 哈，然后202 OK 哈，就把它存档起来，这一题就完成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